这应该是泰罗里最搞笑的一头怪兽。他不仅喜欢喝酒，还喜欢唱跳以及音乐。此刻，在宇宙练习2年半跳舞的怪兽贝鲁，因为喝醉了酒，稀里糊涂来到地球。只见他身体摇摇晃晃，喷出的火焰还误伤了自己的鼻子。接着一屁股坐在地上，嘴上嘟囔着：“把酒给我倒满，我要喝酒。”与此同时，赛特队收到消息赶到现场，他们发射子弹打得怪兽火光四起。奈何贝隆皮糙肉厚，根本不怕这种攻击，然后坐在地上开始向赛特队要酒。副队长发现这头怪兽是个酒鬼，于是让光太郎给他尝尝激光的滋味。下一秒，被射中的贝隆痛得直打哆嗦，接着躲到附近的大楼。这什么东西弄得我眼眼的？话音刚落，贝隆踩爆了脚下的房屋，随后化作一团浓雾离开了这里。赛特队见此情景，开始用雷达追踪怪兽的位置，但贝隆一看见赛特队出现，他就立马瞬移去往另一个地方，气得光太郎咬牙切齿。另一边，有位名叫太郎的小男孩看到一群穿着奇怪的人，接着太郎走向前去，询问他们为什么要打扮成这样，而他们表示自己是宇宙人，因为自己的宠物贝隆喝醉了酒，稀里糊涂来到地球，现在准备把他带回宇宙。太郎得知情况后，决定助他们一臂之力。太郎说道：“这么大一个家伙，我该怎么干？”宇宙人回答说：“他爱酒。”太郎问道：“可爱酒有什么奇怪的吗？”宇宙人说：“只要贝隆喝了酒就会跳舞，因为跳舞会使他兴奋，等他跳累了呀，就会睡大觉的，等他睡着了就抓他。”画面一转，太郎将他们带回家中，接着拿出酿酒工具，和自己姐姐造出大量米酒，然后搬到屋外，开始呼唤贝隆的名字。很快闻到酒香的贝隆现身于此，只见他端起地上的米酒，一饮而尽。太郎见状，立刻戴上墨镜，随后众人一边放着音乐，一边开始跳舞，而贝隆也跟在后面，学得有模有样。与此同时，赛特队赶到现场，他们正准备对怪兽发动进攻，却发现地面上有一群孩子。于是光太郎和北岛紧急降落，让这些孩子们离开这里。他呵斥孩子们：“你们在干嘛？这里危险，如果被怪兽踩到就糟糕了。”太郎连忙回答：“怪兽要喝酒，只要再给他点酒喝，他就会睡着的。”一旁的宇宙人对光太郎和北岛补充道：“贝隆喝完酒后喜欢跳舞，让他跳累了就会躺在地上睡着，到时候就能把他送回宇宙。”原来是这样，北岛当即报告副队长有特殊情况。他问副队长：“我们的天津号能合成甜米酒吗？”副队长迟疑了一下，马上回答：“没有问题。”话音刚落，众人开始各司其职。光太郎和孩子们开始跳舞，让贝隆兴奋。副队长开始朝他嘴里进行灌酒，灌在葫芦里以后喝，舒舒服服睡一觉。就在众人以为事情结束时，突然贝隆发起酒疯，他嘴里喷出火焰，击落了天津号。幸亏队员们纷纷跳机，才逃过一劫。光太郎看见这一幕，他独自来到旁边的草丛，大喊一声泰罗，成功变身泰罗奥特曼。他直接举起贝隆，直接将他扔飞出去，然后使用连环拳打得他头晕目眩。这时贝隆说起胡话，让泰罗给他倒酒，但泰罗怎么可能答应？看见贝隆开始跳舞，泰罗也跟在后面照做，试图让他睡觉。不料贝隆嘴里喷出火焰，幸亏泰罗反应及时避开了攻击。为了让贝隆赶快清醒，泰罗将奥特王冠变成水桶，然后用水浇在他身上。紧接着贝隆躺在地上开始打呼噜，而泰罗抓住机会把贝隆高高举起。故事的结尾，泰罗带着贝隆以及宇宙人离开了地球。临走之时，喝得一塌糊涂的贝隆还不忘挥手告别，真是一只可爱的怪兽。你们觉得呢？